都有一点经济基础，但是我还讲一句话，如果三个兄弟都没人出钱，100%我来，这是我的福报啊，因为这是我的责任。所以我也给印尼的这外劳将近双倍的薪水，我跟他说，因为他是我妈妈，也是你妈妈，然后呢我这样子希望，我不是说用钱来巴结你，而是感恩你这样而已啊。那这个起真上意乐，就是说你要把众生的苦成为你生命活着的责任。各位，你在老人院工作，你在孤儿院工作，你在学校做幼儿园的老师，你在做医生，你是开车的人、司机，不管你是盖房子的人，你都说这个房子我一定要把你盖得非常踏实，让你们安全平安，这是我的责任啊。所以我帮你开车，我一定要平平安安帮你载，这是我的责任，这个叫真上意乐。不管你是做公务员、做警察、做医生，那你要做一个负责任的人。你要结婚，所以很多人跟我说，师父我要结婚，你要跟三宝发誓，从今天开始直至死亡，不要对不起你太太。你要发誓，这个就是活化婚礼。太太一样，你要忠于你的先生，照顾他的儿女、家庭、父母、金钱，对不对？你不要把那钱拿去打麻将啊、shopping 啊，啊，气死你老公啊！啊，这是双方的责任。如果这个责任都负了，那你这个婚姻没有问题。这个叫真上意乐。所以我今天讲了那么多，各位现在要做一次施食，你要升起一个真上意乐。什么意思呢？既然我学会这个法门，布施食物给这些可怜的孤魂野鬼，包括供养神明、供养三宝，成为我生命的责任。所以你每天都要供佛啊，你每天在家里弄一个小小佛堂，然后一本经，每天要供一个水啊，供一支香，随便你，这是你活着的责任啊。而且你每天要布施给外面的乌鸦，你不要说啊，乌鸦别人喂我不要喂啊，有形的动物、无形的孤魂野鬼是我的责任。各位今天住在西雅图，西雅图700万人的福报消灾是我的责任。由西雅图到美国，由美国到地球，由地球到法界众生，是你的责任。所以慈悲心是一种承担众生苦的责任跟能力。这句话重不重要？学大乘佛教很伟大的啊。那以这个能力，所以我发菩提心，愿成佛，这个叫因果，这叫发心了。所以念一下来：知恩、念恩、报恩、起慈心、起悲心、起真上意乐、发菩提心。这样，那你真是发菩提心了。那发菩提心以后，要把菩提心当作你的修行，所以你每一件事情都要发菩提心去做。穿衣服，当愿所有众生有衣服穿啊，而且呢知道惭愧，能够修空性，这是你穿衣服走路都要，对吧？你做什么事情都要发起菩提心来串习。串习，各位你不能懒惰哦。比如说你负责来做老人院义工，那每一个老人你都要一天去看他两次，你要规定哦。刚刚我听我们信师说，我们现在中国大陆有规定，2017年的规定，做小孩子的一个月没有去看爸爸妈妈一次，爸爸妈妈可以告他一个月才看一次也未免的，接下来还要打电话，对不对？就是说意思你不能遗弃父母，因为现在这个孤独老人的问题、孤独死的问题已经太严重了，只好定这个法律来保护这些孤独的老人。他不是没有儿女，而是儿女遗弃父母，不理他，连丧事都不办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想独居老人不是没儿女，是儿女不理他了，是不是？这是一个习惯吧。所以我想，这个真上意乐，各位要发起来，啊。承担，那你才发起菩提心。有了菩提心，你要经常练习。但是菩提心最大的障碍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执。所以各位发菩提心还要练习，不断练习，练习以后还要断我执，就是说你一定要把这个我快乐、我痛苦、有我的存在把它消灭掉。你不把它消灭掉，你不叫菩提心。菩提心的敌人就是自私我的，想到自己，
所以有一个比喻吧，我经常说，在优婆塞戒经有一颗药只能救一个人，你的独生子也生病，你的敌人儿子也生病。好，现在考试，请问这个药要给谁？敌人儿子。这个叫菩提心，菩提心以利他众生为止，而把自己放在最后，有点像地藏菩萨一样，我不入地狱谁地狱，地狱不空我誓不成佛，众生都成佛了我才要排队到最后一个。一般人就急的想要成佛，那地藏王菩萨是急的想要帮助众生，观音菩萨呢早就成佛，但是他变成凡夫在帮助众生。比如说你可以做皇帝的，我不做，你送我去监狱，我去帮那些监狱的生病人忙一辈子，这就是我心灵的国王。那他监狱里面他要受虐待了，他不方便，他不是什么大神通没事的，他只是心里平静，但是在生活上很苦。这个叫法王，以一切法自在，然后却在帮助众生。所以各位，经典这么说，那你要不要按照这样做？这个叫戒律。所以各位听我这样讲，人依教奉行佛。怎么没声音呢？我在问，那才叫你想发菩提心呢、哦？没有没有，我已经受过菩萨戒了，我不用念。你不是菩萨，假名菩萨。所以各位，你已经听到我这么说了，我把后面讲完好了。发菩提心以后，你叫发心力。第二个，你要不断练习，你一天要练习几百遍、几亿遍的菩提心。那再来呢？对治力，你要把那个伤害菩提心的这个我执业障消除掉，要一方面忏悔业障，二方面思维空性。第三个善因力，第四个你要不断的累积资粮，布施持戒忍辱精进，点万灯供万水百千万、像明天要去放生，哇，最好各位放多一点，所有市场都把它买掉。这个善因力就是说你要一直累积资粮，发菩提心不是放在心里，是你要去承担。各位，你家有空房子不要租人家好不好？干嘛？收几个孤独老人你来照顾，免费啊！三个房间收三个，你要发愿呢，你不能说 Oh no， 我爸妈难得死了，又找来啊，那不行。所以就像我妈妈往生了，所以我就发起我要办慈悲基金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对我妈妈的方法，尽力的来帮助老人、病人、穷人。因为我妈妈在世跟做的，跟我妈妈往生了，我继续做。我不是说我妈妈往生我轻松了，那你要积这个善因力。最后呢，祈愿力，也就是说，我祈愿自己的菩提心乃是众生因为我而都发菩提心，最后都成佛。这个叫你修了，愿意发菩提心，后面还有这个五个力量，所以念下来，发心力。串习力、对治力、善因力，就是你要去累积功德；祈愿力，天天祈愿众生都发菩提心，都成佛。那这样，这个叫前行发心啊。你说，当然我这样讲，你会说：“哎呦，这个浪费时间。”但是各位，你要思维习惯了，开个车走路。今天我要去跟某人讲话了，就像我刚刚。当然各位要开始念了，这边在忙，我们法师也念，反正你忙你的，他念他的，这样乱乱的，这个不符合佛法，不符合佛法。因为我认为虽然我们是小小的，每一个动作都很认真，要符合佛法修行的次第。所以呢，你既然发心要帮助众生，那最好每天做三遍。各位啊，你最好你规定每天要做十遍。我认识一位，他规定每天做108遍甘露施食，或是烟供，或是水，因为他要串习，他要不断的去练习自己的悲心，因为真实有众生。那你要这样子不断，从你心里面去修行，我想有这么比喻吧，就像一个女孩子谈恋爱了，她每天。男朋友你好，男好，我就要去买东西穿票。他每天都在串习，看哪一天我这一辈子把你抓得紧紧的，你不要找别人。他会有这种做生意也一样，请来就钱钱钱钱钱钱，
下班以后，女人在哪里？我要去风流了，骗骗老婆啊！因为他赚了钱干嘛？就是要花钱。所以这个是一个人不是没有心，所以有一句话说，如果你把做生意赚钱的心拿来学佛的，很难不成佛。一个女人如果把爱漂亮、谈恋爱的心拿来修行，也一定成佛。这叫众生皆有佛性，有那个能力，那是因为你用错了。那用错怎么办？那各位叫，现在你听我讲了，你就要发誓，这个叫戒。所以我发愿，我如果再这样，我就下地狱。啊，我一定要这样，不能这样。你要有这个誓愿，啊，把这个菩提心、空性、忍辱当做你的生命誓愿，那叫菩提心戒，或是最高的，请别人诸佛菩萨证明我永远这样，不然我下无间地狱，那叫三昧耶。啊，就像不动佛这样跪在诸佛面前，观世音菩萨跪在诸佛，我如果失去悲心，舍弃众生，我下无间地狱，所以它名为观世音。那你要测试你自己这样去做。所以我想，各位现在我们还要再做一遍甘露施食，那我们也要一起升起这样的心，因为这样的心，那请问你这杯水会不会变黄金呢？所以我每天在路上有空我就撒米，对别人看我是米，这是一个黄金。黄金是世间最高贵的，在佛教比黄金还高贵的黄金甘露，念一下，吃即解脱。鸟也好，蚂蚁也好，像我们这次去西班牙，我最高兴，我撒米呀，撒出去要给鸟，结果鸟都没了，一只蚂蚁搬一颗，啪就走了。那边的蚂蚁叫非洲蚂蚁，也虽然不大，但一颗蚂蚁可以搬一颗米，啪啪啪啪跑得比快的。啊，哇，太快乐了，他们在搬黄金。蚂蚁不是自己吃掉，搬回去巢穴里面给他们的同伴、给他们的儿女也好、给蚁王也好，这种心态让我们赞叹啊！所以，我们不是在撒米，我们不是在撒水，我们在撒的是众生的黄金、离苦得乐的依靠。所以，各位这一杯水，你一拿出去，一阎浮提、恶鬼、众生都可以吃饱喝到，而且呢，念一下恶鬼升天。他马上脱离恶鬼道，饥饿，所以各位还会念破地狱咒，把地狱打开，那这些地狱的众生都来得到这个甘露。就算他不能来，我们会把他融入到地狱里面。所以对天道众生也愿他们得到这个甘露，因为他们天吃的是一种福报的甘露，我们现在布施出去的是一种净土甘露，让天人又能够吃到这个甘露，升更高的天。乃是往生净土，所以要这样去观想一切对所有众生，也就是说，虽然我们简单的只有一杯水、几颗米，但是呢，我们对的是，我们是用佛的心在做佛的事，也让众生成佛，然后最后为他们念阿弥陀佛。请问往生者会不会去极乐世界？不得不去，因为他的福报太大了，他因缘成熟，佛力加持。所以我想，这个跟你花钱没有关系，用心比较重要。但是你用心再花钱，这叫福慧双修。只用心叫慧，但是你要真实布施你的金钱、生命、时间，这个叫福。那这两个要合起来。但是你不要为了修福而忘了慧啊！我就布施很多钱，但是你不想断贪嗔痴，你不想真实思维空性发菩提心，你只是修福报。老实说，我刚刚从住了出来，我觉得住在美国的人有一个共善业，每个人住一个房子、一个花园，这个是很好的善业，也是过去有布施嘛，啊，布施穷人房间，还是去捐钱，给人家住得很方便，啊，给人家这个花草树木很好。那我想各位这些福报，你不能说我学佛了，学佛是你要为众生修这个福报，给予众生这个福报的机会。也就是说，希望你住到西雅图来。这10年，西雅图的这个经济突飞猛进，灾难减低，死亡超度，少人生病，那这个叫菩提心。所以三叔胜再跟我背一次来：前行发大悲心，菩提心。
正行不退转，安住无我空性。啊，这是在苦行里面，认真哦。啊，来，结行慈悲，回向法界众生，同享功德，同成佛道。那请问，你为你的妈妈修一次甘露施食，福报大不大？我老实说了，我以前有一个老老板，他累世是我的父亲，所以他叫我去他公司上班，把我升一直升，升到最高的阶段，就不能升他儿子而已，这样的疼爱我。后来，但是他赚了太多太多的钱，花天酒地啊，后来就生病往生了。好在他太太很有善根，他太太跟他女儿说，哪一天你爸爸快倒了，你一定要找海涛法师，因为我是他公司的经理，后来出家的。啊，因为他只听他的，这样。后来他终于快往生了，但是挣扎很痛苦，又去不掉。他女儿就来找到我，我说好，因为我那时候在台湾南部，他们在北部，那我刚好有一点时间，我说车子帮我载到嘉义一个地方，我要帮他做一次烟供，我去买一点点食物烟供。我做完以后回向，他就断气了，这样就断了。我开始做的时候。我跟他女儿说，我现在要开始做了，你在那边听你爸爸念阿弥陀佛，他那个乱跳啊，那就平稳了，那个呻吟的声音就不见，他就平静了。等我做完以后，他就往生了。各位，施食重不重要？也不是说施食，是因为你很认真去做一件事情，为他做。当然，我想的不是为了他，我想所有正在老人、正在加护病房、正在挣扎的。因为他让我有这个修悲心的机会，啊，然后呢，所以要前行以对他的报恩心成为大悲心，专心的做结行，哎，因为他而回向法界众生，所以他的业障就消除，没有痛，没有呻吟，不再乱叫，不然很多要往生之前乱叫，家里受不了了，然后他就平下来，然后到断气。我对我爸爸也是这样，我爸爸正在送回家的时候。他们说要送去台北开刀，我跟我大哥说不要开刀了，89岁了，癌症都在胃肠里面，已经阻塞了。但是我爸爸不知道，因为他没有痛，这是他的福报。我爸爸在，所以我劝各位啊，年纪大了，超过60岁了，不要再吃肉了。我爸爸在往生前12年决定吃素，最大的就是他不再生气了，他就吃素，所以他就什么腰痛、什么痛、忧郁症都没有了。到往生前，因为突然觉得吃不下，我原来满肚子都是那个了，所以医生给他开一个通大便小便的，那这样就引起心肌，就是心脏有点衰竭。那他们说送台北，我说不用，送回来我们道场绕佛塔，绕佛塔。我不在，但是绕完我又跟我爸爸说，我爸爸5分钟以后安详往生。啊，所以。但是他有一点执着，他要照顾我这个儿子，所以他就成为我们道场的护法神。但是我跟我父亲说，这样不行啊，所以你要往生净土，那你会更有福报，更有福报来帮助啊。你要善引导他，因为他想的是我，他想的不是什么菩提心，他要照顾众生。但是我要说，爸爸，如果你往生去极乐世界，你像阿弥陀佛的力量就可以回向给我。啊，而且可以回向给你累劫累世的关心的人，你要慢慢的给他开导，这样，所以他就这样 ，OK 了。所以我认为一个小小的动作，你要用，我经常讲一句话，就是说，这德烈莎修女讲的，念一下，用大爱做小事，哎，不要让人家知道你在做，啊，不要有名有利这样最好，因为会变心。但是用的是一个大菩提心。去喂蚂蚁啊，去点一支香啊，去洒甘露水啊，啊！所以我永远要劝各位啊，去买一支，难道我要买给你吗？啊，师父，你买的有价值。然后呢，这是马来西亚的，走到哪里喷一喷，对不对？下雨的时候我喷的更多，反正人家不知道我在喷。为什么？整条高速公路洒甘露，所以我每次经过车子我都会洒。为什么？希望每一部车子平平安安。很多信徒买了新车也是，师父撒一下撒一下这样。当然我说还要打开，为什么撒？牛皮牛皮嗡阿弥陀佛，牛皮也要超度一下啊。车内车外
超度一下，开车平安。但是哦，这个信徒拿钱给你，你跟他傻，那这个外面的车你都不傻，那就错了。所以每一部车子都偷偷的，因为这种有好处了，他有时候看不出来，有时候可以喷很远，有时候就是师傅没有地方做烟供，这不是烟供嘛？啊，那里面都是甘露哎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回想一刹那的烟供。所以那重点是，这只是一般最平凡的水而已，但是这个水供养三宝，供养护法神。回向六道众生，冤亲债主，上供下施，那你一个悲心，我满你悲悯后，它遍满一切，走到哪里都一样。所以地球在前面，星球在前面，哦，随时布施，胎儿在前面，胎位生病的人，所以你在家里最好写一些消灾牌位啊，往生牌位，在家里你就是一个大佛堂。啊，各位还有后花园，那天有个居士说要成立护生园，我说很好，先把往生牌位整套送去你家。动物排位，动物的啊，你就每天为这些动物布施一点食物，说一点水，我那些死亡的动物，这一区域的死亡动物，天天来你家得到超度，先给他水食物，再给他药，因为他流血嘛，再送他去极乐世界，这样快不快乐？你永远不会失业啊！如果你喜欢做这种事啊，你不要去上班，我们供养你，因为你是菩萨。我们还有福报，供养你100美金，我们赚10000，哪里不好？啊，这跟你在家出家没有关系，是你有一个布施的心去帮助。所以我想各位，今天我们听到佛法，你就赶快努力去实践了。那谁得到最大的利益？爸爸妈妈、兄弟姐妹、夫妻、太太、儿女，认识你的人得到福报，因为他跟我们的缘最近了。啊，累世的父母。得到福报，所以念一下：一子得道，九玄七祖尽超生。所以一个人得到了佛法的道理，他去实践九玄七祖尽超生，因为他你跟他的缘嘛。所以释迦牟尼佛说，当我们去施食几颗米的时候，谁最得到最快？如果你有历代祖先六亲眷属还在恶鬼道受苦了，他第一个得到，因为他跟你的缘最近啊。所以只是说除了这些，各位还要回向你的冤亲债主，就是你过去对不起的，对不起的，过去伤害他感情，破坏他亲情，可能杀了他，你也要特别回向给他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也会念简单的烟供仪轨，就是啊，就四个方向，再念一次来：三宝、护法神、六道众生、冤亲债主，都是平等的供养。上供两个三宝跟护法神，下施两个六道众生跟你有缘的，所有爱跟恨你的冤亲债主，统统得到。那我想一支香也可以，一杯水也可以。那我们现在要做这个甘露施食24夜，也是怀着这样的心，用慈悲供养诸佛啊，用甘露供养护法诸天，回向六道众生，愿父母祖先消灾把度百位。老人院所有老人健康快乐，身上冤亲债主得到超度，往生的老人得生净土，好不好啊？那各位你没有白来，我们来到这边也帮助这些老人消灾，所以我把今天定做消灾超度法会，愿老人消灾，愿往生老人超度，这样我也没有白来，各位也没有白来，因为我们不是为了自私而来，是为了众生而来。好，24夜。大家就认真念。
苦涩终生随泪结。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，慈悲的奉献究竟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放生施食救苦救难，到处去利益众生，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，让佛陀的智慧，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。护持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我们什么时候要洗手，大家知道吗？吃东西前一定要，上完厕所你若擤鼻涕咳嗽，你的手可能会乳干净。那我们要怎么洗呢？吃搓汤好汤。吃的话就是水龙头打开，把双手弄湿，再搓，拿肥皂以后要搓哈。搓完以后呢，就是要冲水把肥皂冲干净，再用手捧水把那个水龙头呢把它冲干净，最后呢要擦干你的双手，或是烘干你的双手。各位同修，阿弥陀佛。什么是佛法？佛法就像药一样，因为生病所以要吃药，所以佛法就是解决痛苦的方法，解决自己痛苦的方法，进一步能够解决别人或众生痛苦的方法。但是什么是痛苦呢？痛苦就是心不安定，心觉得很压抑，心觉得心情不好，心觉得很想生气，这个就是痛苦。所以真正的快乐并不是说光有钱光健康，这个有钱健康是给你方便，这个是个助缘，但是最主要的快乐是你心里能够超越这个生病，心里能够超越这个失败，心里能够超越这个被批评，甚至你被老板开除了，你也觉得无所谓，为什么？那反正我可以放假几天，我可以去度度假，你不会觉得挫折，这就是修行。所以各位，如何安定自己的心，不会被外面的境界影响？所以佛教告诉我们，念佛、打坐、诵经，种种方法你都可以，甚至各位要练习关心别人超过于自己。所以离苦得乐来自于你懂得调伏你自己的内心，让自己的内心里面不会因为事情的变化而起了贪心、生气、傲慢、怀疑、嫉妒这些东西。所以你平常一定要练习，很多人喜欢念念珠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唵嘛呢叭咪吽，可以很专心，或是读经很专心。所以我想调伏自己的内心不会被外面的事情影响，这个很重要。但是影响来了你控制不了怎么办？佛陀要教我们一个最快的方法，那就去慈悲吧，关心隔壁的老人，布施几个米给鸟吃，然后像我喜欢撒甘露水，念观音菩萨的甘露咒、开咽喉咒，念唵嘛呢叭咪吽，布施给孤魂野鬼，撒在草地、撒在树上，或是各位去点烟供粉，撒几个米，关心，或者你去孝顺你的爸爸妈妈，你现在心情不好，去帮爸爸妈妈按摩按摩。当你给别人快乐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心里就平静了。这就是佛教讲的，奉献慈悲是内心平静、开智慧最好的方法。所以，我想快乐来自于你能够调伏自己。快乐也来自于你愿意帮助别人，就可以超越自己。希望大家过快乐的生活，阿弥陀佛。修行人不能错过的神秘月，在金刚乘佛教中有四大殊胜日，在这些殊胜日发心行善，则功德可增长到万倍，甚至到亿倍。从藏历元月一日开始算起的一个月，即为神变月。请吃素、护身、持咒、念佛、点灯、施食、施药，进账集资，恒时吉祥。回向世界风雨顺时，无有灾难。
众生无病无苦，消灾增福，发菩提心，福慧圆满。